一个土豆给它切些碎，再切个红萝卜碎，水开，这土豆碎和红萝卜碎下锅焯一下，焯焯水。这都可以啊，捞出来过过凉水。给这水分捏出来，放到这笼屉锅上。我这笼子抖着些，再捏一下，这水分捏干。再加点玉米面，再加点面粉，加点盐，加点十三香，用手给它抓拌均匀，拌上这些散杂汁儿都可以上锅了。给它铺到笼屉上，开水上锅蒸八分钟，这都蒸好了，出锅。看这蒸好红萝卜丝、土豆丝、散杂汁儿，你看，里边加点葱花，加点香油，搅拌均匀都可以吃。萝卜丝又简单又营养。